大家好，我是二蛋。中午头这个天是可以啊，我这个汗是停不住啊。这两天潮水也不低，一直都是高潮，那沙滩也露不出来。我寻思寻思，看我身后这片水泥丛林，来这挡上坝这个坝底下，咱捡点芝麻螺、鸡屎螺、猫眼螺之类的，咱看看有啥收获吧。来，开始捡。走了，有点急了都。哎呀！找呀！哎，哎呦，小伙子，还爬呢，哪里跑？找呀找呀找朋友，找到一个好朋友。哎，哎呦，又一个。这水底下芝麻螺，看到的是不少。今天带着潜望镜来的，我看水底下好东西不少，实在忍不住了，按捺不住激动寂寞的心。我带着潜望镜下去浅浅看看。开始下水，跳跃的树和雨假装目不转睛，想你的脚步走走停停，餐厅透明夹心味道排列整齐，等你的选择雕刻下印记，漫不经意逐渐被加热的冷空气感觉太急，唤醒了味觉的挑剔，我的头盒子里的把戏，沉甸甸的爱情，幸运的设定，芝麻螺还真不少来着。天边小心的雨，街角的咖啡厅，挂满了掏心温柔的清晰。看你眼睛，心跳的频率就像是距离，明明在靠近，整颗心却越到北极。玻璃糖盒子里的关心，被选中的游戏。哎呦，好家伙，还捡着个螃蟹，这是螃蟹给我吃好几天了。
看着大海浪，太急了，我在水下都站不住。不行不行，咱先上去。上来了啊，我给大家伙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捡了一些芝麻螺，还有一个螃蟹。刚才在水底下逮这个螃蟹的时候没仔细看，怀孕了，咱去放了它。我要放你回家了，兄弟，带着你的宝宝们从此浪迹天涯吧。再见，拜拜。今天赶海就赶到这儿了啊，这浪是真的大。喜欢我的朋友们记得点击关注啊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